也就是今天晚上的19点，腾讯音乐榜年榜特别节目周深将接受访谈，期待周深在2023年度的优秀总结。另外，腾讯2024新年晚会将在1月29日晚18:30举行，周深或将再次参加。腾讯的年会每年举行一次，都在每年春节之前举行。每次年会参与人员除了腾讯体系内的工作人员外，大都是与其关系密切的各界精英。随着腾讯举办龙年年会的消息传出，进而获悉歌手周深或将再次参加腾讯2024新年晚会。周深的参加既在意料之中，也在意料之外。作为国民歌手，周深每年在腾讯音乐平台发行的新歌都有几十首，很多歌曲都有很高的收藏量和收听量，广受喜爱。也可以说2023年在音乐领域，周深是表现最抢眼的实力歌手之一。在那年的腾讯年会上，让人最印象深刻的嘉宾表演来自于周深和毛不易，他俩合唱了一首非常魅惑的歌曲 Got It，清亮与低沉的声音交织，高低声线营造完美和声。这次的舞台表演极具张力，台风撩人，让人至今赞叹不已。时光的车轮向前滚动，时隔3年，周深或将再次参加腾讯年会，年会举办地点在深圳湾春茧体育馆，不知道周深又会带来什么样的舞台。周深，中国乐坛的新星，以其独特的嗓音和出色的演唱技巧征服了无数听众，他的影响力在同辈中独占鳌头，所唱之歌都堪称佳作。而周深不愧是央视认证的顶流歌手。这首《浮光》本是为了庆祝祖国成立70周年而创作的国风纯音乐，因备受网友喜爱，被主创团队填词后点名让周深演唱，估计央妈已经惦记很久了吧。周深在跨年晚会上的演唱正好为收割提供了机会，周深被国家收走的歌曲可不止一两首，像和光同尘也被觊觎很久了。看那盛放的花，下一次期盼的种子，你看那佛果实，来自耕耘的浪漫。这首歌虽然是大江大河的主题曲，但是啊，还被用在了联合国的纪录片上，由此看出央妈对这首歌是多么的喜欢。最要命的是收走这首歌还不死心，还让周深唱了同类型的歌曲《和光同春》，这是对周深爱不释手了呀。我为你遗忘，与我平生生，与我生生不息，生息
高人民法院主题曲也是周深唱的。我的答案还获得了优秀作品奖，当年直接被国家看上的歌曲是《望》，这首歌是集五福时的主题曲，但是放到现在，歌是歌，五福是五福，各活各的。我们总会绕啊绕，绕啊绕，绕几千里路，也望向怪天吹拂，有夜空漂浮，抓一颗流星做礼物，愿你心。看到这个视频后，不知道今年你集五福的时候会不会想起周深呢？相见不如怀念，就算你不了解，我只能对你说是、嗯、我觉得你这个时候你可以飞一段旋律，飞一段旋律、嗯、那中间有个间奏，咱们是不是肯定要互相间奏，你来，你自己想一个旋律，把你那个咱俩不要个对唱的那种的，要吗？您因为您也会很多的 feel 的东西，设计一下啊。对对对对，可以，再来。相见不如怀念，就算你不了解，我只能对你说声再见。我觉得我们已经比上一遍好很多了，是吗？可以了啊，已经比上一遍精彩一些了。哎，老师，您可以再放下这儿吗？有色音。放了我，放了我的一切。老师放下那个盖的，我们看一下这两个音的音程关系。放了放了我吧。哦，您直接就走那个上面的三字。放了我吧，放了我的一切，忘了我吧，忘了那青春的缠绵。相见不如怀念，就算你不了解，我只能对你说声再见。细雨纷飞，掩饰你的眼泪，在我转身之前，让我擦干你的脸。别再挂念那一些谎言或者是诺言，永远走出我视线。当你越走越远，我会坚持为你画一个美丽的句点。